临近水源，便得一山，山有小口，仿佛若有光。出极狭，才通人，复行数十步，豁然开朗。忽逢桃花林，夹岸数百步，中无杂树，芳草鲜美，落英缤纷。这是一个与世隔绝的桃源圣地，原始部落里野人狂欢，使人沉绿静敌，俗念顿消，不觉莞尔。悠悠燕子湖，清澈可见底，缓缓流向玉龙河。小船在绿丝绸缎般的湖面上采波捡浪，悠然滑行。这是一次探访桃源仙境之旅。世外桃源景区系阳朔最大的台商独资企业桂林阳朔山水旅游开发有限公司投资开发，位于桂林至阳朔的黄金线路上，距桂林市39公里，阳朔县城仅15公里，是中外游客在桂林旅游项目中首选的旅游景区之一。鼓楼、风雨桥以杉木做建筑材料，不失一丁一卯，以造型优美、结构精巧而著称，是侗族的灵魂建筑，亦是世外桃源的灵魂建筑。之间的三根以牛头为主体的少数民族图腾柱，分别是侗族、苗族及壮族的象征。以壮、侗、苗、瑶为大宗的百越民族，以针线为语言，以刺绣为文法，将爱与期望寄托于纹饰图腾。百越民族崇拜自然，所以花草纹一定会出现在服饰中，有平安、富贵和丰饶之意。工艺长廊内，吱吱纺织声不绝入耳，一尺一寸绚丽多彩的壮境织布，在一丝一线纵横交错牵引之下逐渐成型。这是壮、侗、苗、瑶四大少数民族世代流传下来的工艺技术。渊明山庄是一座设有亭台、阁楼、小桥、流水、酿酒室等融合桂北民居建筑特色与苏州园林艺术的建筑群，其中桃源山房、汇聚公司与台湾中原大学文化创意中心合作设计的世外桃源景区特色文化工艺产品琳琅满目。水转筒车吱吱呀呀地摇着岁月，吟唱着乡村古老的歌谣。歌台五楼上的姑娘身着鲜艳的民族服饰，载歌载舞，欢迎着远方客人的到来。壮乡阁楼的扇子舞，壮乡天晴，鼓楼的芦笙彩堂，绣球楼的三姐绣球传情，花楼的侗族大歌，融于山水之间。世外桃源，一个遗落在人间的仙境，一个让您忘掉世俗的地方。来世外桃源，看山，看水，看民俗，看地方特色，看尽千种风情，
万种姿态，收获的是一份返璞归真的怡然心境。